哦，福哥的意思不行，不是水量不行，是它的状态还不对。这些颗粒没看到啊？有，他们老手会用手掌，不要说以来的任何粒子都是水分的问题了。抓一下哈，抓一下，随便塞进去，压一下就好了。那压是像握寿司一样压最上面吼。哦，所以一开始不用搓圆吗 ？BB 弹啊，他们所谓 BB 弹就是搓很小，然后勾在勾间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粒子吧，看花料安诺哈，花的情形。我们先把它拿到旁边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粒子发的怎么样。刚才就是350 CC 的水加一包鱼来德350 CC 哈。那我们现在看它的状态是怎么样？刚才已经有吸到水了吧哈，或者是这种状态了。那状态这样是不行的。哦，有在看哈，有这种状态的话，要在等一下要掉的过程哈，要用手再拌，全部把它放过。哦，福哥的意思不行，不是水量不行，是它的状态还不对，所以我们需要把它用手搅拌，把它弄烧弄开，让它继续，等一下再等个几分钟哈，完全都速流水，完全就是讲。那我们中间都不用再加水？不要，好，拉好可以。搁下客气啊吼，正常人家较熬掉的吼，当然这样下去钓拔蜡可以的，没有问题啊，整坨了啊，没有问题了。因为啊吼，要讲究更烧吼，你这要不烤，内底要顶顶。他们一般吼，比如说我的朋友啊哈，他可能会这样泡吼，让他再放置个20分钟或15分钟左右。好，现在问题来了，因为对没有我现在一定知道了，可是对没有接触过的人会不懂为什么他要拉，因为像刚开始钓，一定刚刚泡完水，它捏得起来可以变成一球了，就开始钓了嘛。那福哥可以跟我们讲解一下为什么吗？因为哈，一切在这哈，说真的还有硬块，整个粒子里面压起来还有硬的，让它继续在那个吸水，然后完全每个粒子哈，让它完全化开。它一得烧。了解，所谓的烧就是我们入水之后它会比较雾化，然后如果350 CC 的水还太黏的话，可以减少到300 CC。哦，这个部分我要补充一下，福哥说太黏的话是指，因为它这一包粒子来讲，水加越多会越黏。对，因为每一包粒子的状况不太一样。那我们今天讲的是鱼来德这个350 CC 哦。所以福哥的意思是说，像我们是用一包加350 CC 的水，那如果你的操作上觉得太黏手，就整坨会黏住的话，你可以用300的水再更少，是也 OK 的。像这种状态哈，新手要钓是很好，刚好。什么状态？我们捏一下，可以给观众看一下。黏黏的这样，会黏黏的，稍微有点黏手。这包钩子很好包。可是它又不会到那个，对不对？不会到整个粘在手上，然后捏不起来。是不会的，但是如果要让它更烧的话哦，可能还要等一下子。好，那我们再等一下。毕竟这是室内跟室外又不大一样哈。对，这个东西也要跟大家讲解一下，不是说比例对就一样，因为天气的状况不一样，我们水温不同，然后空气湿度不同，太阳有没有在照，风有没有在吹，都会影响到饵料它的状态，它的软硬度跟福哥说的烧或干都会有差异。寡人哦，它在花这两百存过程会比较慢。发粒子，我想说你刚刚又要讲发烧，发烧。那么夏天哦，温度高哈，它花的比较快。了解，所以这跟季节、跟水温任何东西都会有影响。那我们现在是以室内条件冬天的状况，然后常温的水下去混它。然后福哥现在泡了大概有15分钟、20分钟之后搅拌它，都可以，这差不多10分钟左右就可以打底了。问题是说，如果要烧的人，要更烧的人的话，你就要再等它完全化开。好，因为它这个还有颗粒嘛，你看这还有颗粒嘛。等一下慢一点哦，我们给镜头看一下，这还有颗粒嘛，完全没有化开啊。所以你手上那个现在是硬的吗？还是？对，硬的。
所以我们要但是等到它没有硬的。这个可以打底，粘度够了。对，啊，你若要完全化开，你两个蛋，了解。化成粉状了，完全粉状。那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，再等一阵子它化成粉状是什么样子。因为像我个人来讲，我自己没有这么专精，所以我自己泡这种状况，我就会开始钓鱼了。也可以的，当然钓也可以的。对啊，钓鱼是可以。那我们来看一下福哥讲的，让它变粉状是什么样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暂时休息一下，喝杯咖啡，等一下再来看饵料的状态。又要洗手了。好，不是舔一舔就好。塞你，擦一擦。我们刚才花一段时间了哈，但是它350cc 的水应该是刚好，但是目前哈上面还是有颗粒，这颗粒怎么办呢？一般老手了哈，这些颗粒有没有看到啊？有，他们老手会用手掌去推它，啊，这样推，让它尽量化开。哦，所以手掌平平的去把它推到变粉状。对，它会变成粉状。看得出来，很明显呢。搅拌一下推。哦，这种粒子算是很烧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嗯，变粉粉的。人家有的说这个鱼来嘴太黏了，其实它不会的，比例的问题。水的比例。这如果越推它会越烧了，烧了。因为像我上次我们去池钓嘛，我们去修炼池，我用也觉得怎么那么黏，然后你就跟我说是我操作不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对，水太多了，水太多，然后我又把它捏的比较死。水太多，你水分太多，它会太黏。你水分少的话，它会好像比较干燥。你平常自己钓，你有那么认真推吗？没有，开玩笑的，我不要领金啦。如果真的要是很专精钓那种输赢的，可能就要下点功夫。如果休闲就不会这么认真推了。你大家讲鱼来得伤黏，那有可能？所以就是使用上的任何粒子都一样啊，不要说鱼来的，任何粒子都是水分的问题啊。烧我就烧也对了嘛，我就烧啊。因为我们很多不同厂牌粒子，它的成分不一样，做工不一样，所以它吸水之后的状态也会不同。水要自己去，最好是用量杯啦。每一次你都试试看几 cc 是最恰当的。对，所以每一排粒子你还是要去熟悉啊，因为饵料也算是装备的一部分。当你不熟悉自己的装备，你一定操作不好。不然日本人干，他们那么干乎了，每一次钓鲫鱼都要用量杯下去量，就是这个道理啊，才会稳定啊。你泡出来的粒子才会稳定啊！只是跟我煮咖啡一样，几克的粉要用几克的水，然后水温多少都要量。如果只是休闲自在家喝，不可能这么搞刚。可如果你要认真做好一杯咖啡，认真钓好一只鱼，就要很仔细。你烧。好，那现在状态是这样子的嘛？我大家都看到了。接下来操作嘞？操作我去拿一个盘子好了。操作盘子什么盘子？怎么捏成怎么样？要给观众看。那你不是有钩子吗？好的，我们经过了一番折腾，我准备一堆东西跟钩子，现在来示范怎么操作。那现在的粉状是大力烧跟什么？你说 BB 弹 ，OK？BB 弹等一下加水才有办法。对，然后还有花生大小。所以现在的状态是钓大力烧最刚好的状态，或是打底，粉的状态打起来放开是这个样子，像沙子一样。那我们请福哥示范。所谓的大力烧是什么？大力烧一般它是直接抓埋进去，这就好了。好，那这样的状态会是怎么样子？那掉到水里面会慢慢化开了，它就会崩落这样子。对，因为我们这里没有那个可以试啊，不要水煮缸，没关系。大力烧就这样啊。好，那你把它拿掉，我们进拍再烧的啊。抓一下，随便塞进去，压一下就好了。那压是像握寿司一样压最上面吼。高兴怎么样？不要那么讲究。然后这个很重要，这个如果被我压好，会整头变硬的。来，再看一次，这个我自己试过，我知道有一定的难度。不要那么讲究了，稍微握一下，塞进去，然后捏上。你看大家可以看到福哥刚捏的时候是捏钩柄的位置，因为这个在初学还没有操作过来讲。对他们来说会有一定的难度，放进去捏这边，不要那么快啦，慢动作你可以用慢动作开啊，我直接那就好，让我剪辑也难剪。来，我们插进去，慢慢的这个步骤，你看
大家可以看到福哥刚才捏的时候，用3根手指头，左手的拇指靠在旁边嘛，然后用右手的食指跟拇指去捏，所以它的钩柄位置会有一个三角形的形状是在钩柄上面。可是大家可以看画面中，它的下面是没有那个的，它下面是没有捏的，所以它落入水中之后，下面有空隙会吸水，它就开始掉。然后像福哥在那边炫技，他就要表示说他捏得很好，这样抖都不会掉。那水就会融化掉了。如果是新手来说，刚刚一抖就掉了。像我自己在操作这个也不是很熟，我还没有捏太松，它的空气太多，我一抖它就掉了。然后如果你捏太紧的话，就变成是导致它中间没有空隙，落入水中它也不会化。啊，这个碰到水一定会化。呀，我是说，像我一开始在捏，我不会操作这个时候捏整个太密了、太密了，对啊，就变成龟丸了。这就是所谓的大力烧。那这个钓法就是，我这个请福哥讲，虽然我知道为什么。幼鱼，对，福哥比较会讲。幼鱼效果很好。那我们请福哥讲解一下它的幼鱼的原理是什么，好吗？比如说你掉到水里面，你掉一颗粉的，一颗肉饵，每一竿下去都是一颗粉一颗肉，它这一颗会幼鱼，它会雾化，每一竿下去的。那它吃也会吃这个，对不对？大部分会吃肉的。大部分会吃肉饵。大部分。那像我们如果是休闲池，都是用栗子2颗大力烧的，也可以啊。对啊，就变成是它等它吃，那你就不用钓把蜡，就不用钓把蜡，所以这操作上的差异。对啊，因为休闲池鱼很多的，休闲池鱼。那大力烧的操作的饵料大小颗有差吗？还是看你高兴？看你高兴啊，一般正常哈，正常捏得起来哈，包进去哈，捏好，它下去会慢慢化掉，它等一下会变小颗一点，而且有时候休闲池鱼蛮大的，那个嘴巴一张口就把这个吸进去了。对，因为它会雾化，然后我们刚才有说过，无锅鱼吃的嘴巴张闭，然后在张闭的过程中，水流带动它的饵料就一直掉。因为可以用小一点的，可以小一点的无所谓的啊，再小一点。好，那大力烧就请福哥帮我们放在盘子上，然后我们等一下再来操作另外2种栗子的使用方式，这是人家俗称的大力烧。有没有像包寿司1颗包好放在桌上？然后接下来这边，福哥等一下，用前面的盘子，我们用前面盘子给观众看，这样够吗？好了，够了。我给它拍乱了，因为这太大了，观众不好看了。我放这边，要再加一些吗？不用。好，那现在我先离开荧幕好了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在操作的就是我们待会要用不同的钩法，应该说饵料状态调不一样的方式啊，然后去钓鱼。待会我再请福哥跟大家讲解为什么要用3种不同的方式。那这个现在我们在多加了一点点水在调它的饵料，是为了待会着钩法还有饵料的软硬度的差异。所以我们现在加一些水去刚刚泡好钓大力烧的状态的粉料里面，加水下去，它就变成很黏。对，大家画面中应该可以看到福哥越捏越黏，它很像粘土一样，虽然没粘土那么硬了，没有那么夸张。对，就是我的意思，它饵料会变成可以粘在一起。那像刚才的粉，跟那个屎一样，这要填进去，颜色也很像。水不用了哈，想要看。这捏起来哈，水加上去哈，就跟那个肉饵一样。你有没有其他形容？没有玩过肉饵的人也不知道肉饵是怎样。跟没有玩要会玩，要试啊。是啦，它的手感就跟肉饵一样，跟巴黎同款啦。原来就是正常嘛，我们在钓那个正常的一个肉的那个大小。你做太快了。你在不知不觉中就把它全部折好，来，我们也慢动作一步一步讲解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捏，一开始要捏多大块？随便，花生大小。花生大小。哦，所以一开始不用搓圆吗？不用啦，就捏一块花生大小，然后钩子放进去，把它搓成椭圆，插上去，很容易啊。就是一般的钓饵方式，一般哦，也是我自己最常用的这种方式啦。我都钓巴拉打底，大力烧我比较少用，偶尔会用一下。捏起来哦，压下去搓一下。钩柄那边要捏一下吗？这不用，没有那么讲究，
哦，我龟也不要跳，还有挑形状。一下说他很聪明，一下说他没这么聪明。好，那这颗我们放旁边。OK， 接下来再示范那个人家常用我很少用的 BB 弹。BB 弹哈，其实 BB 弹要很黏，而且很硬。你说要很黏很硬，就你的海钓练鹅那种最刚好嘛。这种 BB 弹哈，你安尼感觉有看嫩，但是可以接受了。BB 弹哈，他们所谓 BB 弹就是说很小，然后勾塞勾圈，这个还甚至于比这个还小，也有人在钓。感觉哦，好，这个是 BB 弹，甚至可以比这个再更小一点。好，那我们操作。为什么要钓 BB 弹呢？与它有戒心啊！你喷了要喷惯时吼，一看到了啊，没有戒心啊。BB 弹吼就是碎掉了。好，那我们请福哥再勾一颗 BB 弹，然后放在盘子上，我们大家来讲解3种的差异性。BB 弹就搭伫高尖尔，搭伫高尖。不丢不丢。大中小，这是 BB 弹的正常版，这个是不正常版大力烧。正常版也不是不正常版的，就是钓法上不一样了。好，那多的东西我先收起来。我说的那个烧嘛，不正常嘛。哦，那个是福哥常有的事，常常收起来。我们现在请福哥讲解一下3种的状态什么时候要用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大力烧在水中的状态。等姐，不要急，特写一下。好，来，大家可以看到料，对不对？开始崩了，有没有？它入水就会开始散掉。崩了，有没有？这就在水中中。那我们在水中要去嚷它吗？不用吗？不用，因为水波什么的，它自然会带动它动一下动一下。你看它的自然在脱落，有没有看到？嘿，对，有没有？你在崩，有没有看到？这就是我们大力烧的用意，它会崩在那边，让你看你的标点底下就会有很多散的饵料。没有，然后鱼就会聚过来，一直吃底下的，所以我们有时候钓鱼会越钓越拉越快，就是这样子啊。钓不到的人就是没有去做诱鱼的动作，一颗饵料在那边等到天荒地老，是不是这样说？对不对？它会崩嘛，会崩掉。有没有看到？有，很清楚。好，那我们换另外一颗，先把它拉掉。它还是有它的好处就是跟那个什么钓鲫鱼一样，它会崩啊。现在它还有在上面的，就是因为我们一开始有捏那个钩柄，所以它还会有一颗在上面给鱼吃。再来是正常版的，这个是花生大小，它是不会崩的。在水中就是一颗在那边，就是这样。所以大家如果是也可以把它想象冷冻饵加一点水，它就变成这样。它粘度，它其实这鱼来得它可以控制粘度和烧度的。它是不会化的，就算退化也是很慢的。对啊，也是很慢，外面的那个小屑屑的，那种人家肉眼看不太到，它会变雾雾的。我看一下摄影机看不看得出来，它其实在水的周围有一点点雾雾的，就是我想变化。对，就是大力烧的不高。这是一般的钓法跟大力烧钓法的差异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 BB 弹在水中呈现的。BB 弹一样是不会化，它只是小小一颗，然后在水里会长什么样子？差别就是小小一颗而已。这比刚刚那个小了大概，其实福哥这颗 BB 弹还算大，因为这更小的话，摄影机其实也不好拍了。对，大家可以把它用的更小颗，然后勾进去之后，钩尖稍微露出来一点点那样子。好，那呈现的状况在水中就是长这个样子。OK， 那状态大家都了解了，我们接下来请福哥稍微跟我们讲解一下，什么状况下要用什么样的钓法，应该说什么样的状况下要用什么样的饵料。是哦，邓姐哦。好，那麻烦福哥跟我们分享一下大力烧正常的花生米粒跟 BB 弹，为什么我们先讲大力烧好了。大力烧的它的好处就是诱鱼它有诱鱼的效果，就是诱鱼而已。它没有说比较好入口还是怎么样吗？因为它会崩嘛，所以再吸。它会像这样下去，它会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就，啪嚓一口就进去了。大力烧煎诱鱼的效果很好了，很好，因为味道通通一样。对，味道是一样的。那个像这种正常的话，花生豆大小，这个它就跟冷冻饵一样，要调软一点，就调软。
另外要把蜡，你不能光靠这一颗粒吧，这一颗粒子调软下去钓，因为它不会化，它幼鱼没什么效果，所以一定要钓把蜡。对，这个我补充一下，在我刚开始钓鱼的那一年，我还不知道什么是巨鱼，我就想说，为什么饵钓下去放半天都没有鱼来吃，就是因为钓一颗，就是我用一颗饵钓在那边等半天，然后起来看，还在，要继续钓，所以没有去做诱鱼的动作。然后，BB 弹，那我想请教一下福哥哦，你平常钓一定是钓大力烧嘛？你不会用正常花生大小的，还是也会？我都用大力烧。对，都是大力烧，所以因为方便嘛，会边诱鱼边钓啊。可是，在操作上也应该说以新入门来说，刚开始钓鱼的人来说，他可能操作大力烧还操作不好，捏了可能捏不死，会散掉，或者是他捏太紧，整颗不会，绝对不会。我跟你讲，那水的比例问题。水的比例问题。哎，好，那我们假设说你水的比例还抓不到，没办法做到像那个粉状的时候，就可以用中间那个花生大小去钓。对，就他当下状况他调不好的时候，就先退一步，我们用中间米粒比较简单的方式去钓。可是记得用那种方式去钓的话，一定要打诱饵，因为它不会一直崩，所以你的标点不会有鱼聚在那边。好，所以在第三种方式 BB 弹。那我想请福哥解释一下 BB 弹的用意是什么，因为我自己没有炸钓过。因为 BB 弹他们会钓 BB 弹的原因是主要降低鱼的戒心啊。因为在休闲池或是职业抓鱼池很多人习惯撒粒子，那撒粒子久而久之不受鱼，他吃粒子吃习惯了，他对这个小颗饵是比较没有戒心，因为旁边有粒子都没有包钩子的，对，吃就吃到这一颗。哦，所以是在通常会使用到 BB 弹是咬况比较不好吗？对，所以如果咬况很好的时候都正常钓。对，咬况不好的话，鱼戒心很强的，我假中鸟的时候，很多人就会用 BB 弹下去骗它，了解。混了吧，撒粒子。那有人那个吗？有人就是一开始就是用 BB 弹钓吗？比较少吧？啊，也是有，可是比较少。不会哦，你看看那个有什么，他怎么讲？南部啦，或是南部它那些什么池啊，钓彩金池啊，彩金池有时候常常会吃 BB 弹。我艺术习惯他们可能一坐下来就是用 BB 弹钓嘛。所以就是还是有人，他们对池子的特性有了解，知道。他们会当然会先诱啦，会先诱鱼啦，诱鱼再判断看看要用哪一种。大力烧吃不吃？正常饵吃不吃？再不吃的话就是 BB 弹。那如果再不吃，冷冻饵 BB 弹下去，冷冻饵再不吃了也不吃，打包回家。了解。所以这三种不同的状态的钓鱼方式是最常见的。那福哥有没有一些比较特别的经验，就看过或自己操作过的，就这三种方式以外？有啊，真的会就刚才讲的那个情形。哪一个情形？两个肉饵不吃，你一个大力烧，另外一钩是肉饵，它比较会吃，有时候是这样，是老鱼的。哦，你说对啊，你说什么时候不吃？吃了很喵的时候了，在那里撸，你可以试试一颗大力烧，那加一颗，外加一颗肉饵。了解。如果是2颗大力烧都不吃的话，你可以加一颗大力烧，一颗肉饵。了解。如果再不吃的话，中间这一颗可以调很软，用到可能你不能捏太大力，不然就散掉那种软度。再不行的话，就是真的要使出绝招了，就是 BB 弹，用喷粒子，一定要喷粒子，同步。降低它的戒心，同步抛撒那个粒子所以 BB 弹的钓法是比较偏向在骗它，因为你撒粒子，它看一直落下去，然后有一颗在那边，它就去捡它。对，诱拐一些未成年就是还没有经验的。我想请教那个，如果只做 BB 弹，然后没有打粒子，然后就是你有底下打底嘛？可是你换掉 BB 弹了，不喷粒子效果会差很多，对不对？因为没有那种小颗落下的。应该是撒粒子效果会更好。对，了解，这就是不同的操作方式要注意的一些重点。好，那这个其实这一部分已经是
对我来说啊，已经对初学者来说是很重要的东西。那等你这3种东西已经精了，已经都会操作了，都可以去钓到鱼了，再去玩一些其他的很多东西啊，类似火饵，我们今天没讲到，有些人也是用火饵在钓啦，然后或者是那个人家说的拉丝，拉丝的又是另外一种操作方式。今天只是先透过这个机会让大家知道有这些东西。那你拉丝你不要找我，拉丝你不玩拉丝的，不玩拉丝，没有，我只是让观众知道有这些东西，有人在玩啊。然后甚至说有一些人会习惯加香精等等的，这都是现在比较多人在玩的东西。那没有对或错，钓到鱼都可以，那你就用你的习惯。而像福哥自己的方式比较习惯就是粒子，不然就是冷冻饵，比较不会用拉丝、香精等等的东西，没错吧？我看你在钓应该都是这样在钓。好，那今天感谢福哥抽空跟我们分享这些东西，也辛苦他了。刚钓完下就跑来跟我们分享，拍了1个多小时。好，那就下次再见了，拜拜，拜拜。OK， 感谢你，今天就这样收工了。